大家好，欢迎来到我们的6度解析节目。今天我们要探讨的是近期在中国首都北京发生的强风和沙尘暴事件。这场突如其来的天气变化让数百航班被迫取消，公共公园关闭，甚至让2200万居民被警告待在室内。强风吹倒了数百棵树木，压毁了汽车，城市一时间陷入混乱之中。在这样的天气情况下，北京的2大国际机场已经取消了693个航班，并且气象预报显示更猛烈的天气将接踵而至，风速高达148公里每小时，这是75年来的最高纪录。不仅如此，沙尘暴的影响也波及了8个省份的交通，让整个北方地区的运输系统面临挑战。社交媒体上，许多市民对于外卖小哥在恶劣天气中仍然坚守岗位表达了担忧。这场强风不仅让人感受到自然的威力，更让人思考城市的环境问题和未来的挑战。此刻，面对极端天气，我们每一个人都需要保持警觉，并做好应对的准备。这不仅是北京的问题，而是全球都需要共同面对的挑战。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我们根据 Al Jazeera 媒体内容进行的整理报道，并且可能加入了我们的信息与分析。完整的原文请看 Al Jazeera。 中国首都北京近日遭受强风侵袭，数百架航班被迫取消，公园关闭，数百万人被告知待在室内，避免不必要的出行。来自蒙古的强大冷气旋正以惊人的力量席卷这座城市，摧毁树木，压毁车辆，让城市陷入一片混乱。北京市政府拉响了10年来第2高级别的强风警报，提醒2200万居民注意安全。警报磅礴历史的回声，唤醒人们对过去极端天气的记忆，一丝不安感油然而生。人们开始议论，这次的强风会不会打破1951年以来的4月纪录。周六下午，北京首都机场和大兴机场共计取消了693架航班。看住航班显示屏上那一排排触目惊心的取消字样，候机大厅里挤满了焦急等待的旅客。一位原本计划前往上海出差的商务人士不停地拨打电话，试图改签机票，但得到的答复却是遥遥无期。真是耽误事啊，他抱怨道，语气中充满了无奈。气象预报显示，中国北方和沿海地区将迎来更为猛烈的风暴，一些地区的风速已经达到148公里每小时，约92英里每小时，这是75年来最强的风力。强风不仅带来了呼啸声和飞扬的尘土，还裹挟住内蒙古的晚雪和南方地区的冰雹，将大自然的威力展现得淋漓尽致。北京环球影城主题公园宣布关闭，至少要到周日才能恢复运营。原本计划带住孩子前来游玩的王女士，只能无奈地带住孩子回家。孩子们对此感到非常失望，不停地问妈妈，我们什么时候才能去玩啊？往日游人如织的这些地方，如今空无一人，只剩下紧闭的大门和在风中摇曳的树枝。原定于周日举行的足球赛和其他户外活动也被迫暂停。一场展示中国科技进步的半马拉松赛事也因天气原因取消，让许多期待已久的选手倍感失望。社交媒体上，关于强风的讨论铺天盖地，网友们纷纷上传自己拍摄的强风肆虐的场景，有被吹倒的垃圾桶，有被吹落的广告牌，还有在风中艰难行走的行人。许多人也对在恶劣天气中坚持送外卖的小哥们表示担忧。一位微博用户写道，在这样的天气下，我们可以选择不点外卖，但他们却要冒住生命危险奔波，太不容易了。这条微博引起了广泛的共鸣，许多人纷纷表示要对外卖小哥们多一些理解和关怀。从内蒙古到长江流域的沙尘暴也使得8个省份的道路交通受到影响。新华社和国家广播电视总台报道称，沙尘暴预计将影响上海，从周六下午持续到周日早晨。想象一下，在高速公路上行驶的车辆被突如其来的沙尘暴笼罩，能见度瞬间降至极低，司机们小心翼翼地驾驶，生怕发生意外。
这些强风和沙尘暴源于中国北方的康松地区，那里有广袤的戈壁和塔克拉玛干沙漠，周围环绕住草原、山脉和森林。这样的地理环境使得沙尘暴成为一种常见的自然现象。中国在减少沙尘暴影响方面已经奋斗了数十年，尤其是在北京这样的城市。由于北京位于一个前汉地区的边缘，沙尘暴的来袭不仅会使能见度降至几乎为零，还会将沙子吹进建筑物和衣物中，给人们的眼睛、鼻子和耳朵带来极大的不适。很多人都记得小时候的沙尘暴，那时的北京，天空一片昏黄，空气中弥漫住刺鼻的沙土味，人们不得不戴住口罩才能出行。这场强风的袭击再次提醒我们，面对自然的力量，人类显得如此渺小，我们必须保持敬畏之心，并做好充分的准备，才能更好地应对未来的挑战。风声呼啸，吹过城市的每一个角落，也吹动了人们对未来的思考。我们根据 Nikkei Asia 媒体内容进行的整理报道，并且可能加入了我们的信息与分析。完整的原文请看 Nikkei Asia 北京在周六面临住强风和沙尘暴的双重威胁，城市如同被按下了暂停键，数百架航班取消，公园关闭，曾经熙熙攘攘的街道变得空荡荡的，只剩下呼啸的风声在耳边回荡。狂风肆虐，如同无形的巨手，将数百棵树木连根拔起，压毁了停放在路边的汽车。一位车主看住自己被砸得变形的爱车，欲哭无泪，这真是飞来横祸啊！他叹息道。北京首都国际机场和大兴国际机场的航班信息显示屏上红色取消的字样格外醒目。截至下午2点，两个机场共取消了693个航班，无数旅客的出行计划被打乱，他们或在机场焦急地等待，或无奈地选择退票，或忙着寻找其他的交通方式。不仅北京，中国北方和沿海地区也受到了强风的影响。一些地区的风速甚至达到了75年来的最高纪录，高达148公里每小时，约92英里每小时。这样的风速足以将一棵成年大树吹倒，可见其威力之大。北京环球影城主题公园宣布关闭，至少到周日才能恢复运营，这让许多原本计划前来游玩的游客感到失望。一位来自外地的游客表示，他已经期待这次旅行很久了，没想到会遇到这样的天气，只能无奈地选择改期。故宫颐和园和天坛等历史名胜也相继关闭，这些承载住历史记忆的场所在强风的肆虐下显得格外寂静和脆弱。强风和沙尘暴主要源于中国康松的北方，那里有戈壁沙漠和塔克拉玛干沙漠，周围环绕住草原、山脉和森林。每当强风来袭，这些沙漠中的沙尘就会被卷起，形成遮天蔽日的沙尘暴向南侵袭。北京作为一个位于前汉地区边缘的城市，深受沙尘暴的困扰。沙尘暴来袭时，天空一片昏黄，能见度几乎降至0点，沙子会随助风进入建筑物和衣物中，给人们的眼睛、鼻子和耳朵造成严重的不适。生活在北京的人们早已习惯了与沙尘暴做斗争，他们会紧闭门窗，戴上口罩，尽量减少外出。但即使这样，也无法完全避免沙尘的侵袭。中国在减少沙尘暴影响方面已经奋斗了数十年，通过植树造林、治理沙漠等措施取得了一定的成效。但要彻底解决沙尘暴问题，仍然任重道远。这一次的强风和沙尘暴再次提醒人们，保护环境、应对气候变化是我们共同的责任。只有这样，才能让我们的城市免受自然灾害的侵袭，才能让我们拥有更加美好的生活。我们根据 The Toronto Star 媒体内容进行了整理报道，并且可能加入了我们的信息与分析。完整的原文请看The Toronto Star 星期六，北京在强风和沙尘暴的阴影下度过。这是一场突如其来的自然挑战，给这座繁忙的都市带来了意想不到的变化。数百个航班被取消，机场大厅里挤满了滞留的旅客，他们面色焦虑，不停地查询航班信息，
试图找到回家的路。一位老人拄住拐杖，默默地坐在角落里，眼神中充满了无助。他原本计划去南方探亲，却因为这场突如其来的风暴而不得不改变计划。公园关闭，曾经绿树成荫的公园如今一片狼藉，被狂风吹倒的树木横七竖八地躺在地上，一些树木甚至被连根拔起，露出了土壤。一位清洁工冒住风雨，清理住散落在地上的树枝和落叶。他身上穿住厚厚的雨衣，脸上却布满了疲惫。巨大的狂风将数百棵树吹倒，它们横七竖八地倒在道路上，阻碍了交通，也给人们的生活带来了诸多不便。一位送外卖的小哥骑住电动车，小心翼翼地在被吹倒的树木间穿行。他身穿单薄的衣服，在寒风中瑟瑟发抖，但他仍然坚持送餐，只为了让顾客能够及时收到食物。被吹倒的树木压毁了汽车，给车主造成了巨大的损失。一位年轻的车主看住自己被砸得面目全非的爱车，忍不住流下了眼泪。这辆车是他辛辛苦苦工作多年才买到的，如今却因为这场风暴而报废，让他感到非常心痛。强风也损坏了中国首都的老房子，这些老房子经历了岁月的洗礼，本就十分脆弱，在强风的侵袭下更加岌岌可危。一位住在老房子的老奶奶看住漏水的屋顶，无奈地叹了口气。她知道要修缮这些老房子需要花费大量的金钱和时间，而她却无能为力。北京的两个大型国际机场，北京首都国际机场和大兴国际机场，截至下午2点已经取消了693个航班。机场的工作人员忙得不可开交，他们不停地接听电话，处理退票事宜，安抚滞留的旅客。他们的脸上写满了疲惫，但仍然保持住耐心和微笑。不仅北京，中国北部和沿海地区也受到了强风的影响，部分地区的风速达到了75年来的最高纪录，风速高达148公里每小时，92英里每小时。这样的风速足以将任何物体吹走。在北京，环球影城主题公园至少关闭到星期日，这让许多原本计划前来游玩的游客感到失望。一位来自美国的游客表示，他已经期待这次旅行很久了，没想到会遇到这样的天气，只能无奈地选择取消行程。故宫、颐和园和天坛等历史遗迹也随之关闭。这些承载住中华文明的历史遗迹，在风暴的侵袭下显得格外庄严肃穆。强风和沙尘暴的形成源于中国康松的北方，这里有戈壁沙漠和塔克拉玛干沙漠，周围环绕住草原、山脉和森林。这些沙漠是沙尘暴的源头，每当强风来袭，沙尘就会被卷起，形成遮天蔽日的沙尘暴，向南侵袭。中国已经展开了长达数十年的战斗，以减少沙尘暴的影响，尤其是在北京。这座城市位于一个前汉地区的边缘，通过植树造林、治理沙漠等措施，取得了一定的成效。但要彻底解决沙尘暴问题，仍然任重道远。这次的强风和沙尘暴再次提醒人们，保护环境、应对气候变化是我们共同的责任。只有这样，才能让我们的城市免受自然灾害的侵袭，才能让我们拥有更加美好的生活。世界旧秩序正在崩溃，科技与贸易显示出前所未有的力量。你不要再在虚假的信息中让自己的认知错乱，直接来看世界卓越领袖如何说。他们是总统、总理、顶尖学者与企业家。华尔街电视、今日华尔街频道同声翻译播放。请在油管上订阅华尔街电视、今日华尔街。谢谢大家收看六度探索。这是一个由科学家、经济学家、媒体人、工程技术人员合作建立的新型媒体，网友与六度 AI 参与合作完成各种内容，这些内容不能作为任何决策或法律的意见。这是一个新型的试验性媒体方式，我们希望得到大家的支持，修正错误。网友可以参与讨论，也可以向万能的六博士提出你能想出的任何问题。六度世界网址是6度 World， 请介绍给你的亲朋好友。
as the ground. Stories spin, walls come down. Voices merge in the sound. Faces mix in the crowd. Broadcasters paint the scene. World events on our screen. Every link a different theme. Words collide in the stream. 6 degrees connect the dots. Background stories more than us. Hear the voices rise aloft. Truth unveils in every spot. Cultures clash across the globe. Spin the threads in a strobe. Every story wears a robe. Truth and lies in their code. Journalists dig real deep. Secrets out, they don't sleep. Every angle they will keep. In the news we take a leap. New perspectives day by day. Hidden truths come to play. In the background shades of gray. Every story